今天我们这一节的话，就给大家画一下它的那个角的部分哈。角的部分的话就，就也是就如果画穿袜子的话，就直接画就可以了，就没有什么别的东西了。首先先把前面那个角画了先啊，也是新建一个图层，因为我现在切换到那个赛二，画法上面就差不多。画一个蕾丝的吧，先贴上去。你选一个蕾丝边，看哪个合适。选个白。如果是说太密集的话，反倒会可能不是那么好看。所以这里先把它转过去。这样可能你的这个蕾丝边就比较和谐啊，不然的话可能会有问题。先把它画出来。因为白色蕾丝，毕竟它在就是深色的话，它才显现得出来呀。不稍微。涂一下，把额外的部分都擦了。这一块还是比较好做到的，旋转一下就可以。这里给涂掉。有些地方的话，就是涂细一点就可以。可能在画的时候，待会还要再去处理一下这个白色边边这里一些小细节，因为待会要整体勾一下边。按错了，这个位置也是这样子去涂一涂，涂的时候就把它的细节稍微带一下就可以了，也没别的。那看了现在看的是不太明显了，试下调一下颜色，看什么颜色比较合适吧，不然。很奇怪的这个位置，先调一下颜色，调个相似的颜色试试。有点奇怪啊，重一点可能，或者浅色，或者深色。看一看，确实白色会好看一点。没关系，我们先丢上去再说啊。然后接下来的话就做一点正片叠底。把这一块位置的阴影带一带。然后适当的去处理一下它的虚化就可以，那这样子它的就会比较自然一点。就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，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合并了。可以转过来看一下啊，转过来。等一下我们修一下它的边缘，现在就可以去继续把这个。袜子的细节带一下，我这里用到一个材质笔刷，这个膝盖有点太尖了，稍微调一下。
这块我不太紫，修一修。然后这个是白色的，这个袜子我们稍微搞一个灰一点、重一点的颜色，去带一下就可以了。在这个地方抹一下，因为这里是那个膝盖的部分啊，稍微处理一下。膝盖的骨头，好，然后我们再勾一下其他地方的边缘。这里也是勾一下边缘。这个鞋子。其实这里最好锁住啊，锁住，然后我们再转着去画，该把重的地方都画下。你看侧面的鞋子也没有办法说画的那么那个啥。好，然后这个鞋。再勾一勾这个形状，饱和度高一点。这里有一些地方是可以稍微重一些的，然后我们稍微糊一糊，它的立体感就会强一些。接下来的话呢？就把这个边缘这一块带一带，该重的地方要重啊，要舍得重。这既然是蝴蝶结的话，可以把蝴蝶结更明显一些。这样子的形状，这里可以带一下。然后这里这个细节也是，这个毕竟是一个圆柱体，所以这里该重的地方还是要重啊，大胆一点画。我这里这个边缘，这些地方有点太灰，就直接重一些颜色去把它卡一下位置。这个形状卡一卡。接下来的话就直接用到铅笔，找个区间，稍微也是做一些过渡，鞋子边缘的过渡。然后把它那个那种这种叫什么材质？漆皮吗？这种感觉画一下就可以了。大概是这样子。但我画的就是最好找一下参考。我画的时候就是。看的是，可能材质上面有点不太一样。好，我们缩小看一下，可能这边还要给一个反光，会更自然一些。就这样给个反光，
其实就是一个重到轻的过程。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可以再去简单的勾勒一下它的边缘。好，那我们整体这鞋子就先画到这里啊。接下来的话就看一下后面这个腿怎么处理。后面的话，因为两个腿其实它是有一个前后关系，所以这边的腿最好重一点。这里就直接把颜色涂上去就可以。稍微就是再涂抹的自然一些。它这一边的话，可以不用说那么细腻啊，因为它靠后面，我把它光线的感觉画一画就可以。这个细节也是带带一带，就该有的有些东西不要把它擦掉。大概就是这样子，然后这一边的话肯定也要再重一点，可以用到正片叠底，这个比较好去直接处理。然后再过渡一下，然后再把它该擦的就擦掉啊，那这样子擦掉。你要是不想擦的话，你直接再抹掉就也可以啊，也行啊，这样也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哈。然后其他部分的话呢，就继续画就可以了。把后面的稍微涂的重一点就好了，这个后面的腿其实不是特别重要。基本上大体的我们都画的差不多，还有帽子。这里帽子的话，可以加重一个局部，试下，把它的一个局部加重。然后我们适当的擦一下。大概是这样子，然后，正面叠底其实它也有轻重了，然后我们可以自然的让它过渡一下就可以。大概是这样，然后那个帽檐什么的，待会再处理啊，然后先把这个蝴蝶结还有花去弄完。这里蝴蝶结要配个颜色。还有这个花，其实这个花什么颜色都可以啊，就弄一个偏红白的那种玫瑰吧。可以直接用到花瓣的笔刷。它这个笔刷在用的时候，它是上下去画的，就是它左右去把颜色给融进去。那我们最后再勾边也可以。然后，主要它不太
不太容易上色，所以的话我们边边这里搞一些绿色，这里的绿的话是属于一个点缀，所以这里的绿不要说太明显。先涂啊，它有一个很神奇的地方，就是这个笔刷啊，就是它是可以去把周围的颜色再涂，就一口气弄进来，有点迷惑。那用的时候会容易不知道该怎么用，先把它形状稍微堆起来。然后我们再去通过一些别的笔刷去处理一下。这个蝴蝶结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搞一个偏浅色的吧。直接涂，把它涂了先。就涂的时候就直接涂就行了，没有，不用想啥。好，然后再切换到一些其他的比较正常的一些笔刷，就把这个笔触感做出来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的话就再勾勒一下这个绿啊，这个绿我们还要再改一下色相，因为这个绿色有点太奇怪啊。试下不同的这个笔触的感觉，很多笔刷我也不一定会用啊，所以大家用的时候可以自己多试一下。可能这种颜色更好看一点。然后其他一些受光面可以再涂一些别的颜色，缩小看一下，还好。就这一块颜色得再调一调，到时候。稍微。把这个玫瑰花的感觉带出来。要吸下周围的附近的颜色吧。这个形状上面可能更自然一些。
有些颜色调一调，有些地方可能不太亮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给它打一个光线。这个形状基本上就画完了，啊，剩下就是再去看里面有没有再重一点颜色可以融进去。然后再填一些偏亮的、偏灰的一些颜色，嗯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这个因为画的颜色比较灰啊，现在试一下叠一些饱和度高一点颜色。啊，大概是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剩下就是，哎呀，剩下就是要把它的稀稀拉拉杂杂的地方再收下尾，基本就可以做它的后期。那个效果了，好，那这一节就先到这里啊。